他们说的我们聊的都是你们最想玩的，刚知道的才公布的全是本周最热门的。欢迎收听机核网新闻节目 Jadio News。大家好，欢迎收听新一期的加丢新闻节目，我是娜迦，我是不畏的日天，大家好，我是龙马，大家好，是西永沃啊、终于大家从这个 TGS 2018现场回来了，对，除了你，我们仨每次都回来了。上一期我们的新闻节目非常放飞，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啊？没听 啊？对，就是非常的放飞自我，然后。这期咱们回归正常一点啊啊，然后这个先说一下这个 TGS， 我们可能直播大家也看了，是龙马什么的，然后那天我还看了会儿啊，然后就不知道为什么，就是龙马和公虎一直播是拿摄像机就老对着别人屁股，就特别危险，你知道吗？不熟练吧，那个老端高了不累吗？端了有点低，特别危险。然后一对人屁股就卡住了，然后整个那画面上就是一屁股，主要是公虎，主要是公虎啊，我播的比较少，公虎个矮是。对，然后这啊，然后这回直播也是感谢这个虎牙的支持。对，嗯，对，然后希望大家看的也很开心。然后新闻节目咱们就先说一下这周的新闻，好，哎，按照时间顺序说一下吧。嗯，先是呢，这个游戏王这个游戏王决斗链接，然后正式确定要引进中国，然后由网易代理。对，这是2年前日本一个手游。嗯。然后呢说的就跟现在不是手游似的。对，是，然后这次正式引入国内呢官方也说了，就是说想把这东西打造好嘛，嗯，然后说就是做了各方面本土化呀，这些设计也是游戏王这种游戏第一次引入到中国大陆。哦，然后头一次。对，大家也见到这个简体的这个 logo 嘛，嗯，然后可以玩一下这个初代游戏王里边这些角色的一些怎么说卡牌呀、啊、牌组什么的，嗯，估计也是感兴趣的朋友玩一玩，然后如果想回忆一下童年的也可以借这个来试试，看能不能把这再捡起来。天数来了之后，网站里边游戏王的东西好像一下变多了。对对，你是不是也发现几个牌友？这没有，好像就是牌友，就是阿斌，办公室叫阿斌。不过这次去跟那块的那个，这次负责那个主策啊，聊了聊了，对，波波，发现他是没赢，很可惜输了啊。然后那个聊聊，发现他其实也是挺喜欢，也挺懂游戏王的，他玩了得有十几年了。是呢，他要不懂，他也做不了这东西。对，所以说我还是有点期待的。嗯嗯，还真是好多像这种就是，我不知道算竞技还是算什么，就是带有对抗性质的这些开发组里边，嗯，都有就是玩的巨深的这种人，是他肯定得有一个这样一个人，然后来把控这个游戏在往后制作方面的一些这个问题。对，就之前大锤还是哪儿来着，嗯，就说他们组里边有好几个是职业选手转到制作组干这个。啊，是，尤其像 COD 这种，比如说做多人，因为你看最后又聊回 COD 了，因为他有这个需求，正规的比赛嘛，对吧？对，所以正规比赛他肯定要做的让这个东西很平衡，对对，嗯，就是不能出现某一个枪特别厉害什么之类这种，是就需要这样的人来把控，嗯。然后呢，这个游戏王这个游戏现在已经开启了预约，对天数，对，然后这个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看一下。嗯，下一个新闻是这个《闪之轨迹四》。嗯的中文，嗯，中文版宣布是明年3月份发售，嗯啊，然后也放出了一个繁体中文的预告片儿，哎，对，然后这个日文版已经卖了，就是是吗？对，现在大家应该已经可以玩到了，嗯，啊，然后这个《闪之轨迹四》呢，可以继承前一座的这个存档，嗯，然后还可以和再之前的，比如说《闪轨一》《闪轨二》进行联动，然后得到一些这个联动的东西。蒋公玩是吧？蒋公喜欢这个啊，嗯。蒋公就比较吃这种游戏，大巴也玩，嗯，大巴对哪种游戏，就是这种游戏啊，不太好说明，嗯，对，反正蒋公和大巴很喜欢这个游戏，嗯，啊，然后中文版明年3月份，嗯，大家可以再稍等一下，嗯嗯，接下来是一个很悲伤的新闻啊，是这个 Telltale
Telltale Games， 这个名字特别难念，讲故事，讲故事游戏。嗯，然后他们宣布呢，说要关闭主要的工作室，然后某一些这个之前说要开发的游戏也取消开发了。哦，然后对，然后有这个像《行尸走肉》这个游戏，就现在最终季，现在就想草草结尾。嗯，对，就赶紧就结束就完了。然后剩下的一部分员工呢，在做这个 Minecraft 的这个故事模式嘛，哦，这个 对，然后做完之后可能也就彻底就结束了。啊，这很可惜，是因为这公司主要就是出这种就是看故事的游戏嘛，像《无主之地》啊，《无物之地传说》这个游戏啊，然后这个与狼同行啊，哦，人中之狼，对对对对，有点厉害，嗯，The Wolf Among Us，嗯，对，然后还像这个《行尸走肉》啊，嗯，然后 Minecraft 啊这种，对，其实。感觉很多人都玩过他们的游戏，嗯，就不管是哪个题材的，但是都玩过他们的游戏。但他们就是一直做这种游戏，对，是不是大家已经腻了？对，再加上他这个，嗯，是剧情上面的话，对这个本地化和语言要求比较高，他本地化好像对在国外方面做并不太好。对对对对对，然后他们的最高潮可能也就是当时《行尸走肉一》的时候，是2012年的年度游戏，对 VGA 评选的。然后但老这么做，就除非你这故事选特好，写特好。对，要不然大家总有一天会腻。他们还做过蝙蝠侠，嗯，是吧？对，那个敌在内部翻译过来大概是这意思。嗯，权力游戏什么的，对对对，都弄过。就各种很火的 IP， 其实他们都做过这个讲故事这个游戏，但是现在很可惜，嗯，是啊，可能步子真是迈大了。这回是对，反正基本就是要解散的意思了。嗯，就没剩25个人，好像嗨，现在就是把剩下的东西一收尾。就结束了，那确实挺可惜的，而且很突然，嗯，是，对，突然在推特上宣布说这么一个事儿，嗯，然后接下来呢是这个逆转裁判又出了一个新的合集，哎，逆转裁判成步堂合集，那么这个合集里呢包含了逆转裁判复苏的逆转，逆转裁判二代和逆转裁判三代三款作品，然后是这个画面也有了一些提升，这高清重置吧，就算是，哎，对，可以，卡普空嘛，你还想他怎么着？很高兴，对，确实很高兴。这仨游戏从小玩的老，我靠！你知道，就这个逆转裁判复苏逆转是最神奇的一个游戏。嗯，这个复苏逆转啊，本来是 NDS 上的作品嘛。那这个作品是什么呢？其实是逆转裁判一的一个高清重置，然后又加了一个新的章节啊，嗯。对，然后叫这个复苏逆转，然后现在他又被收到了另外一个。高清的重置，这在阿斌眼里都不是事儿。对，嗯，毕竟大神玩家是吧？嗯，反正卡普空挺神奇的。因为当初这个 X1 和 P4 出绝境版的时候，嗯，阿斌问过一个问题：那这个绝境版和之前那绝境版我怎么区分呀？我说你反正你都买了，你回头买了之后你再比一比。是，嗯，对。然后这个合集呢，对应日文和英文。嗯，然后2019年初登陆 PS、X1、NS 和 Steam 平台。嗯嗯嗯。行吧，游戏还是好游戏。是，对，这个逆转裁判确实是很不错的游戏，嗯，而且我觉得三座都玩过的人吧，也不见得那么多。这的确，我觉得是。其实这个还是有很有必要，喜欢玩的我觉得可以是可以尝试的，嗯。好，虽然是一个很值得呵呵的一个事儿 啊。接下来呢，《死亡搁浅》放了新的片子，嗯，没想到，很神奇，在 TGS 期间呢，放了一个新的片子，出现了一个新的人。带着一个这个黄金骷髅面具的，应该是敌人，不知道。对，他也没有细说，反正出现这么一个新的角色，然后这个角色呢，就是召唤了一个大的玩意儿怪兽啊，对，然后后来就神兽，对，是用他那个面具啊，对，滴一口，然后后来就消失了，对啊，这样一个人，像日月里那个日。啊，行吧，嗯，然后这个角色呢的英文配音是这个 Troy Baker，嗯，啊，然后日文配音呢是三上哲，嗯，那三上哲给谁配过音呢？给这个幻痛里的山猫配的音，哎，啊，还是一个人，啊，是，对，就现在但还不确定这个人到底是干什么的。但我看那预告片里那个怪物出来特别像那个汤姆克鲁斯演那电影叫什么？就是死无数次那个明日边缘啊，明日边缘里边那个外星人那种感觉，嗯，就是我也不知道怎么突然就想起那个来了，嗯，啊，对，反正依然这个游戏没有太多的消息透露，对，啊，就放这么一个片子，但是这个片儿其实又是有，嗯，啊，
网上有很激烈的大家的讨论，是这肯定得说说嘛，对，分析一下，明年核聚变我背着静静上来好吗？你背着静静上来，给他坐一座，我背着上来，太厉害，静静把出场费给你，我不来了，可以可以可以，啊，接下来呢是一个挺好的事儿，是关于贝塞斯达的，贝塞斯达呢前段时间啊有这么一个新闻，是在美国呢有一个12岁的小男孩叫 Wes， 然后呢他得了这个算是绝症吧，其实就是，对，因为很难治疗了，然后呢这个孩子呢很想这个玩到辐射76，啊，那怎么办呢？然后后来他这个父母就联系贝塞斯达说这么一个事儿，然后贝塞斯达就有人带着这已经做好的辐射76的这个可以打的副本，因为辐射76是一个网游嘛，是，对，所以就带着这个可以游玩的这个副本，就任务可能是地下城之类，然后去到这个 Wes 他们家，然后让这个小孩体验一下这个游戏，然后包括还送了他一个这个动力装甲这个头盔，对，其实还是挺好的一件事儿，我觉得这个很多游戏厂商也有过这样的行为，就是这个有人向他们求助啊，或者说怎么着之类的，然后他们就会有回应。嗯，我反正我是觉得挺好的。对，我也觉得挺好的。我觉得有大乱斗，好像也有。对，任天堂前阵也有过这么一事儿。我觉得不管怎么着，可能从社会层面角度来讲，它是一个挺激励人的一个事儿吧，让别人觉得，哎，可能这个品牌对它的消费者来说还是挺温暖的。对，挺好的。对啊。然后继续说，是这个街霸五街机版宣布说官方要推出这个街机框体了。对，街机版能出街机了啊！对，官方的机台啊，然后这个机台最神奇的是呢，上面有这个 USB 插口，也就是说你可以带着自己的控制器，你想插手柄，然后你想插自己的摇杆，对，什么之类的，不知道能不能插键盘。嗯，对，就反正是它提供给你一个。你可以自己插外设的这么一个地儿啊，然后现在是这个10月5号开始会在日本部分街机厅进行测试。嗯，不过说到街机，那我补充一个啊，好，这个 SNK 这个女主这个游戏之前咱叫什么来着？叫反正名字很长的，咱叫戏称女中豪杰这个游戏啊，在10月11日开始呢，也会在日本出现街机框体啊？是吗？对，这游戏竟然还出街机，它是单独街机框体还是那种就那个合集那种啊？这个的单独TGS 上我玩的，我看见了啊，是单独的，有一个那个游戏的展示，三 K 那个区有一台，就一台哦，旁边是饿狼传说还是什么？那快了吧？我倒希望他那噬魂到时候能出个街机，肯定出，嗯，我觉得肯定出。他们现在就是吧？街霸这个事儿啊，说实话，我就是看着觉得挺讽刺的。你说当初五刚出的时候，说啊，我不上街机啊，你说好好一个格斗游戏，街机起家的，你来一本末倒置，没说过不上，我们暂时还没有考虑，暂时没有，不考虑啊。对。然后后来你龙妈，我不知道你记不记得，是在第二年还是接近第三年的时候，他们说考虑在街机的这个社群媒体。啊，不是什么媒体，在这个社区里是吧？对，在这个街机用户的这个社区里边去适配他们，然后让就他的意思就是让这些人也能玩到这个游戏，但是当时没有更多的解决方案。后来等于中间又隔了这么大概一年多的时间，现在告诉说要出街机框体了，让街机玩家玩。因为是这样，那个2017年的那个卡普空财报里啊，里边有过，就是各个部门都盈利，只有街机部门亏得特别厉害啊，就是16好像2017连续2年亏，就是他们就是这几年就是在收缩这个他们整个这个街机这个部门也好，或者什么战略也好，就是基本上以后不太想做这个业务了，对，所以之后可能搞这个街霸这个事情就搞成这样，因为他们可能没有对口的这个部门给他们推动这个事情，可能直接就取消了。但我觉得很傻逼，就是你 AE 都出了。你当时你不出，现在再出街机版，你不出街机，完了回头还得在我们单写一条，你让这个街机版推出了街机，对，是人话吗？还是换个名字呢？当时，哎，真气人，也不知道今年 PSX 这个 CBD 就是这一年结束之后。明年街霸五会成什么样？而且他那个游戏的街机模式就很残次。对，这个模式你不好好再重新做一下，就拿到街机上，我觉得也说不过去。现在很残。对，街机模式非常残，做的特别简陋，就几乎就是你我就硬给你弄了，就是凑合事儿，硬攒了一个。对，唉，但我个人觉得这个游戏推出街机，其实尤其是像格斗游戏这种推出一个街机框体，还是一件好事，那本身是好事。大家可以在这交流嘛，大家可以在线下玩这种，就不用说啊，大家都在家里然后联网。然后现在就是对，现在就是不知道这些人还愿不愿意再回到街机厅，因为好多选手等于都签了，比如说不同的赞助商、不同的直播平台，是他直播跟上班时代不一样了。现在这但。其实啊，现在有一些日本街机厅，像我上回去那个秋叶原那个唐吉诃德顶上那街机厅啊，有的机台
人家自己就提供可以让你去直播呀、啊，直播的设备是吧？啊，对对对，我看见那个，就他边上就接着呢，嗯、对。哦你到那儿等于也可以接上，然后自己开始播。对，哦，这么高科技。而他那放的就是格斗游戏的机台，当然他是那种就是合集的那种机台，哦、就是你可以选，明白明白。就你想玩 PCU 啊、嗯，然后你想玩什么呀之类，你就选一个就完了。对，这种服务到位。但现在街机市场确实是这个，他出这个也不是为了赚钱，应该也就是还个愿啊，嗯、就是你说这玩意儿现在这个情况下，街机你还争取回归初心，对，嗯、能有多少投币量？嗯、对、嗯、对，可能就是这个意思，倒是好事啊。是是是是，嗯。接下来呢是一个关于宝可梦的新闻啊，这个啊出了一个新的宝可梦，叫做新浪美露坦，对，美露坦，小浪，对对对对，名字听着还行哈，但这长得也太简单，长得就是一个螺母，对，脑袋是个螺母，底下像个百变怪涂成那个金属色，金属百变怪，对，然后这螺母中间有一颗黑色药丸，嗯，然后这是一这还是一只幻兽啊，对，这是一只幻兽，对，跟那个。你大家所熟知的一些不那么强的所谓神兽，其实都算幻兽类，比如说梦幻那种啊、嗯，就虽然可能没有那个稀有度，但基本最起码是那个等级的。嗯，然后这是一只钢属性宝可梦，然后设定呢也很奇怪，他说这个身体呢大多部分是由这个液态金属构成啊、嗯，因此形状也能随时发生变化。T 一千，对，然后它呢能通过这个液态金属TX，液态金属TX，溶解这个其他金属。吸入自己体内，然后产生电能，对，嗯、是这意思吧？对，天书就是这些字啊，没打出来，嗯、然后当时我们才发现自己微博被禁言了。对 对, 对，本来想发点微博，对，就是一通过这事才发现的。嗯，行吧，很悲伤啊，这一下悲伤两个事情。嗯，嗯然后这个美露坦是会这个加入到精灵宝可梦 Let's Go 皮部里边的。对、哦嗯，就是先通过这个活动啊，在这个。宝可梦够抓，然后再通过那个给导过去。不过国内玩家可能对有点费劲，对、嗯、稍微有点费劲、嗯。对，嗯，行，接下来呢是这个 PlayStation 港服啊、嗯，最近放了一个很神奇的新片子，嗯、对，就找了很多这个演员，这个徐锦江、嗯、郑子成、山寨马云、小五啊啊，对，香港小五、小六、达哥啊，对，达哥。达哥，然后他们就拍了一个特别神奇的这么一个片子，然后其实是为了宣传他们现在有这个十月份的新的活动，这活动线下活动其实就是买机器送游戏这么一个活动，嗯，对，就买 PS 本体送什么游戏，然后买 PS VR 也会送相应的 VR 游戏啊，对，这样一个活动，但这广告挺逗，大家但我感觉徐锦刚那个徐锦江徐锦刚徐锦刚那挺年轻的感觉啊，徐锦江应该跟这些人不是一个咖吧，雷神嘛，徐锦江应该还咖还算他是高一个段位，高几个段位的，我觉得这几个就是啊，是吧，徐锦江去年其实也代言过，就是也请过来过，但达哥也不是演员嘛，香港索尼的这个广告走这个比较接地气的路线，对对对，挺好，对，故意弄一个棍儿什么戳个酒瓶子什么的，就是是吧，这个也是一种风格，对，比较接地气的风格，是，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活动。接下来呢是恶魔城出了一个合集作品，嗯、这个我没有想到啊，是也是这个月下和血之轮回的这个高清合集。很神奇，感觉没什么可说的。嗯、是，就是这两部作品算是人气比较高的。对对，这个像血，他俩连着嘛。是，对对对。啊、但《血之轮回》是不是玩人比较少？因为当时在这个 PCE 上面的，嗯、这个是对，因为有 PCE 的人就很少，当时国内。嗯，对对对。然后，而且毕竟月下国外也不多啊，这还真不用强调国内啊，确实是。而且毕竟这月下当时两大主机都有，是 SS 和 PS 都有。对，嗯、而且他这个高清的好像依然是 PS 版本啊、哦？是吗？这个很多人很怨念，因为这个游戏的完整体是按那个土星上的啊、对，那个版本上新加了那个玛利亚的那部分的那个东西，嗯、而且把游戏整个它之前其实是有部分没做完，嗯。跟现在游戏一样，它有部分没做完，然后那个 S 说谁呢？等于对，等于是这个相当于那时候没有 DLC 嘛，等于是他发土星版本的时候把那部分都加进去了。对、嗯，但是所有的重置版现在没有人提过土星版，嗯，也不知道是为、哎、不知道为什么哈？对，不知道为什么源代码丢了，可能是跟那个最终幻想似的，不能吧？那应该不是、啊，哪有那么好丢啊？不知道，不知道，确实不知道。反正这个合集呢是10月25号就会上 PS 了，很快啊，十、哦、月底就发售了，买。嗯，我觉得这个可以买，这可以买，这个还可以。首先月下就不用说了啊，血之轮回其实我也没玩过啊、嗯，所以我觉得还挺想买一个玩玩的。出了让小伙玩一个，跟他说是个新游戏，
而且血之轮回他也没那么傻，我觉得他是有点傻。而且血之轮回在那个时候，这个人气很高，原因是它里边就是有很多怎么说，就是很做的很细节的地方，然后包括还有这个开场动画什么的，对、嗯、这种做的都是很超前的。PC 那个机器就是主打这个二 D 的这个色彩效果，对对 对, 对、嗯，所以这个游戏当时出的是在同类型游戏里，这个是就是咱们现在来讲就是画面、就是、画面非常好的一个游戏。对嗯，而且《血之轮回》有特点是，它跟后来的那个《恶魔城》不太一样，是它是一个纯动作游戏，就是很、嗯、很老式的那种《恶魔城》啊。它跟月下从月下开始才有这个 ARPG 这些，《麦收维尼亚》这些嘛。嗯，《血之轮回》还是一个就是很老式的那个《恶魔城》嗯。嗯，好，接下来呢是凯瑟琳《Full Body》这新作公布了开场动画。嗯啊，天数发的是吧？对，这是我发的，但是。嗯，没什么说的，因为他公布了开场动画，又不是开场你唱一个，你唱一个唱不了、哎、对, 对，那首歌叫 Yo, 是上一座就是凯瑟琳这个 Yo, 对，之前在 SNSBOX 三个的版本的、啊、就是 YO 的 Yo、哦、就那个的开篇主题曲。然后这次呢是一个那个重、不能说重置版，算什么混音版，对、嗯、然后是有一个 Remix, 对，女声部来这个搭配起来，然后纯享版，对，显这首曲子真是更加的诱人和显得性感。诱人，对，没错，黏黏糊糊。然后他这个对，然后开场动画里也闪过了好多这个游戏里边关键的场景，比如说、嗯、吧台啊，厕所呀、啊、还有什么，对，那因为你算了不说了，要说有点剧透了，对，点歌机什么的、哎、点歌机里边能看到许多这个女神异闻录及相关系列作品的，就或者说外传作品的一些曲目吧，阿特拉斯嘛。我前作没有注意到、嗯、这我不知道是不是新加的，什么 PCU 啊， PCU2 啊，然后女神异闻录 Q 啊，然后那个女神异闻录4黄金版等等等等。 嗯有很多，以前凯瑟琳出时候还没有 PCU2 呢、嗯、对、嗯、赵家现在还怪我、嗯、新加的几个说买了游戏才知道是推箱的，我说那你以为这是个什么游戏以为是个文字冒险游戏。嗯，说到这个游戏，我准备看一下直播、啊、这真的很痛苦的游戏玩的。 我准备当一下云玩家，就这个游戏、嗯、不是很想玩，但是很想看里面那么多人配音嘛、啊、对对对，然后还有各种各样的新的那些什么画啊、嗯、什么动画啊什么的，想看一下，当电视剧看。 嗯, 嗯, 嗯，然后说刚刚说到这新的配音啊，现在官方还在公布，就是说可以替换的这个 C 林的配音几个了、嗯、现在是第五个。哎呀，第五个人是这个枯江游一，新的应该是第四个、啊、因为以前就是做成没选择、啊、对对对对 对,、嗯、对，然后是这个枯江游一也可以选、嗯嗯啊、哦！但是我看还有能腾什么的，是吧？能登啊，能麻啊对，不是很二次元、啊，把人弄疼了，特疼。嗯，对。然后这个 TDS 直播的时候，然后就是那个、嗯、你们在现场嘛，然后拍那个凯瑟琳那个试玩那展台、啊、搭的太牛逼了，那个、嗯、特别神奇，搭那展台，他真敢这么搭呀？是，对，人家。日本人从来都不在乎这个，是吧？对、嗯，可能也不怕引起争议啊。对，应该有很多朋友也看到了，是就是那个凯瑟琳那个展台有多么神奇。没事，时间轴哈里应该能找着照片、啊。对对对、嗯，然后说到直播，嗯，感谢一下虎牙，哎、嗯、哎，感谢虎牙的支持，嗯、是各方面的支持。对，因为其实现场还是遇到了多少有一点技术问题。我们第一天户外的时候，是不是还卡了一下来着？我记得戏。嗯嗯，是那太卡那什么呀？你们那第一天、嗯，后来好了，后来得亏来了一个人。当时契约员有些状况、嗯，后来我们了解到，后来好了，嗯，倒不是我们这个设备问题，我们都准备的很、嗯、这个 plan A plan B 都很多，但到那就全折、嗯，就是后来只能换了一个别的办法，反正也播了当时嗯嗯。嗯，行，继续是这个《尘埃拉力 2.0》，现在已经在 Steam 上开启了预购。哦，啊，这个游戏确定是明年的2月26号发售。嗯，然后呢，放了一个新的片子，大家可以看到什么新的这些内容。其实就还是拉力赛嘛，嗯，对吧？然后预购的朋友呢，这个可以获得一辆这个保时捷911，嗯，这个拉力版本啊，当然是对、哦嗯。然后。国服这个游戏呢，这个预购普通版是163块钱、嗯、然后豪华版是211块钱、嗯、好、嗯、可以、啊、还可以还可以、嗯、对对对，玩拉力的这个是不是就是专门有一批人，就是那个在赛车游戏类里是拉力也是专门有一个细分的，是是 是、哦、对对对，因为还不太一样，是吧？就对，像这个房车赛拉力赛，因为在现实生活中这个就是分着的，是这我知道，对，就完全不一样嘛、嗯、所以就也是相当于在玩游戏的时候也是不同的人可能 嗯继续是无双大蛇三，
好游戏。最近有一个很神奇的新闻，嗯啊，是他破了一个吉尼斯世界纪录，对，不是他自己申请了一个啊，是是是，他申请了一个，有就是有这么一个记录啊，那什么记录呢？是这个最拥有最多可使用角色的 Hack and Slash 游戏，对对，这个 Hack and Slash 我觉得可以翻译成这种就是砍杀。近战武器战斗游戏，割草，其实还不算割草啊，对，就是近，你别，对对对，这个是不同的，对，引起点争议，这也当时我的疏忽，这是近战武器战斗游戏，嗯，可以这样说，但是这个分类啊，它虽然是一个英文的缩写，嗯，但是这个与我就是这个观察，就是这么看，老看一些资讯啊，看文章什么的，这是一个只有日本人提的一个这个分类方式。嗯，就我只在这个日本的一些这个网站上啊，新闻，比如说这个 For Gamer 啊，或者这些，他们偶尔会有是提到哪些游戏是属于这个 Hack Slash。嗯，就是比如说这个之前我发过一个那个就是团子，一个小女孩，嗯，团子脑袋罗日本一的脑袋罗一起新游戏，对，而且比较喜欢提这个词的几个公司啊，就是日本一，光荣特库摩，或者是这个 SE， 就这一类的，他们做的游戏其实是在介于动作游戏和一些其他要素之这个边缘的这样一个游戏，他们会喜欢提这个词儿，就是可能是比较轻度的动作游戏。因为什么说日本人老提呢？因为这个游戏分类其实很模糊，因为你光说砍杀游戏，其实你找不到一个就是我跟你说这是砍杀游戏，你不知道它是一个什么游戏，对，就它不是一个明确的类型的定义，也不是题材的定义。嗯，你比如说我可以女高中生拿一把日本刀在街上砍，它也是这个类型。嗯，我可以是一个很严谨的这个奇幻设定的游戏，也可以是题材上它不能限制，然后玩法上它也可以是动作游戏，也可以是什么动作 RPG 游戏，反正就是欧美这边就我没见过有人提这个词儿了。嗯，虽然你在 Wiki 上能查到这个啊，有这么个说法，但是其实是日本人提的比较多，就这么一个东西。对。然后其实这个无双大战三现在也卖了嘛，啊，大家这个估计想玩人已经买了，应该都玩到，预购已经可以玩到了是吧？对对，提前几天神速版，多少个人物？一百七，一百七，可以，相当多。我觉得他不限制这个类型，他也是最角色最多吧。反正你也申请一回，为什么申请一个什么电子游戏是合适？哎，那可能是不是还真没准？真有比他多的是吧？所以他们已调研过这个，没准这是他的后手。我很想知道比他多的是哪些游戏啊？我可以查查啊。嗯，好，接下来呢？啊，刚刚说这个辐射，其实辐射七六还有一个新的新闻，就是放了新的开头动画。对，其实就是in game 的 intro。对，然后这开头动画也是里边的这个避难所的居民一片祥和啊，大家这个向往着离开避难所去发展自己的新生活，是这样一个预告。嗯，然后游戏是11月14号就发售了，嗯，对，然后预购朋友10月23号我记得是可以参与测试，有个测试，对对对，挺好。接下来呢，一个昆特牌的新闻，嗯，昆特牌的这个巫师之昆特牌的单人模式啊，这个剧情故事呢，王权的陨落，嗯，现在已经开启了预购，然后国服是198块钱，是对。然后关于这个王权的陨落呢，其实阿斌今天也正好上了一篇文章，是对，然后是讲这个他去 CDPR 总部去试玩，对，这个单人模式的一些这个体验的这个算是报告吧，对对，大家如果很好奇这个单人模式的话，可以去看一看阿斌的文章。嗯，而且现在你在网上能找到一些视频了啊，其他有一些这个他们官方啊，对对对，也放出一个大概半个小时左右的这个有人解说的这样一个游戏的这个试玩的这个视频，嗯，都能找到。嗯，这个王权陨落啊，我今天在查这个图的时候，我一直不知道这个英文是什么哦，然后后来我才找到这个王权陨落英文是这个 Throne Breaker， 对啊，嗯，就听着还挺酷的，跟想的一名完全不一样。啊，得提一句啊，这个售价呢是198元，但是现在如果在这个国内官网预购的话，可以减掉70元哦，并且能对减相当多，减70元，128，并且能获得这个许多的，比如说什么昆特牌内的称号、头像、全闪卡桶和星辰或者普通卡桶，嗯，以及决斗场门票等这种奖励，对，虚拟奖励，嗯，这也可以让你玩的爽一点。嗯，好好好，好的，嗯。接下来还有一个新闻是块魂返场，就在之前的直面会上公开的这个块魂的重置版，嗯，宣布呢将于12月20号登陆 NS 平台，嗯，然后12月7号登陆 Steam，
它这其实就是是个真正的高清复刻，对，拉到16:9，然后材质替换一下，嗯，然后重新卖一遍，是，没体验过的朋友可以到时候买一个试试，这我确实没玩，好玩，很爽的游戏是一个，对，就看起来不太适合我，就那种爽，你知道吗？因为我是个很正经的人，我不太喜欢玩这种，啊、很正经的人还是，对，我是正经人啊，还是玩昆特牌吧，你，对对对，太期待了昆特牌，真的，嗯，然后我这边的新闻这周大概是这些。各位还有想补充的新闻吗？新闻我这边应该是暂时没有了，没有啊。那我就可以说一说 TGS 了。嗯，好，可以啊。TGS 啊，今年去的人依旧不少啊，但是各自带着任务。嗯、然后，其实大家在直播里也看见了，龙马主要负责这个直播相关的这一部分。是我没播几，没播多大一会儿，一般每天上午播一会儿，然后直接就交给公虎了。其实中间那一块咱们都要有采访啊，朋友啊，公虎还挺辛苦，一直在播。其实直播是最累的。这个咱们都有经验，就是直播是最累的，嗯嗯、是，但也不是说别的活就轻省啊。对，然后其实第一天没什么可说的，就是说那个开展前那一天没什么可说的，就是大家、嗯、带大家随便转了转，对对对，然后看了看。然后今年的话，其实比较注目的几个场馆，就是除了这个 PlayStation 之外，可能还是卡普空那边的，不管是内容还是搭建比较有新意。哎，然后万代南梦宫依旧非常的大。嗯啊，光荣特库摩这次不太好找，因为他得等于再跨过那主要那个馆，嗯，他在最边上那个的一个角落，但是他自己的排场还是挺大的，对，嗯，然后别的话，还有就是能看到，就是今年在一些电竞相关的一些周边设备和座椅、嗯、啊，好像宣传力度特别大，啊、对，这其实、哦、以前没这个是吗？以前不多，这个其实在科隆什么的也有，就是专门这个厂商就是做这种座椅的，然后弄一区域，然后放上椅子，然后大家可以在那儿坐。去年我都没留意，今年就看那个专门做电竞椅那一家占了一个特别大的位置，对对对，就是在那卡普空的对面。对对，然后那个我就坐那儿，完了看那俩那个丧尸，卡普空现场他们也坐着椅，生化危机那个区请了两个那个丧尸扮演者，啊、对，然后在那儿走来走去跟大家合影，一个警察一个市民哈，对对，和那合影什么的。然后我在那就是想等着照嘛，因为我正好中间有采访，然后我到点采访之后，那丧尸出来了，完我就得走，然后对等我回来了，那丧尸也回去了，走了，这怎么办？我就坐这等吧，我就坐那电竞椅上等了一会儿，后来又等了第二波出来，丧尸累了。对，我是没进那个生化的那个体验，他是不是说进去玩之后还有人给化妆啊？啊，因为我在试玩区域，就是别的区域玩的时候，我看有人身上画着那个，就有点像丧尸的那个装扮。那我不知道他是临时演员还是被咬了，因为那个游戏和他现场的那个打那个弹子枪的那个，嗯、我都去玩了，并没有人给我化妆。是吗？他那里边是什么样的？你给我们描述描述，给我们讲。你说哪个区？它是两个区。都讲讲，上一是两个区，一个是那个就是玩游戏那个区，嗯、那个是我第二天去的嘛，大家可能在直播里看见了，就是他做成了一个浣熊市警局，就那个 RPD 写在上面，然后你从那个浣熊市警局门口进去，那就里边就是试玩区，进去之后会有一个小的走廊，然后走廊里会有一个有个窗户样子的屏幕，然后那里头会有丧尸在那啊呀、啊、那样啊，真人演员吗？不是。屏幕啊、哦，嗨，哦、放的那种动画，啊、对，它不是有人在里边演，它是有一个屏幕放的一个动画。这演一天也够累的，对，然后你往里边走是游戏试玩区，然后另外一个那个可以排队玩的一个东西呢，就是它现场有一个那种就是打那个针，就是那个 BB弹那种枪、嗯嗯，然后那枪上面有一个像生化神那种红点、嗯、然后前面会有一个就是一个、哦、也是一个像小屏幕的这个东西，然后里面会闪那个丧尸出来，然后你打它啊、嗯，就有这么个两个可以排，对，然后在它后边，然后有一些展出一些就是那个柜子里有一些什么。枪啊，什么生化的装备啊，什么各种东西，就是那些周边东西。然后在那后边有一个，就是他们品出来一小块地方，就是做了一个栏杆是坏的，然后从里后边有个墙，从里边可以往出走丧尸，然后那俩哥们就往上面走。然后我跟他照相的时候，我还试图跟他俩，就是让他俩配合我一下。然后后来发现他俩听不懂日语，外国人，那是俩外国人。对，然后后来我去上厕所的时候，那个我旁边有一人穿大衣，我特眼是夏天，你知道，穿一大衣，然后干什么？我说这谁？我一看，艾达，这不那丧尸吗？因为他上厕所那个解裤子的手伸出来了，你知道吗？手上都是那个丧尸，吃了吗？逗的。然后丧尸在我旁边上厕所呢，然后看看我，但是哆嗦两下，对，挺逗的，是个奇遇。对，他这区域挺大的，因为挨着鬼泣嘛，鬼泣那边也很大。对，今年就是卡普空那个馆，就基本都看他了。卡普空今年四周特饱满，嗯，对，因为他背面等于就是偏向背面那边让给了洛克人、嗯，洛克人还一个专门的区域，然后他把那个专区布置的特别的复古那种调调，嗯，然后还用了好多灯光。他那个馆里吧，就是没有别的大厂。
对 ，SE、索尼、什么世嘉什么都在边上，都在另别跟他不在一起，所以你就显示他那特别巨人。连洛克人那儿，其实他那试玩版好像跟那个咱们能下载到应该是一个版本。嗯，哦，我还没进去玩。但是也是排了好多人，然后他有一个那个真人的那个洛克人扮演的那个，就是那个啊，也吸引好多人照相。照相，对，美版洛克人。对，对。然后鬼泣有一个那个尼禄的那个真人一比一的那个雕像，那做的特真，对对对，好多人在那照相嘛，然后。然后鬼泣这几个大就不说了，撞过去那个七合一都很火爆，啊，就有一个街机七合一，那个它有一个展区，啊，那个也很火。嗯，对，然后最逗的是那有一个手游，就那个女性向的那个叫什么掌手什么那个，哦，被囚禁的什么什么帕尔玛，帕尔玛，对对对，什么有个帕鲁玛那个都很火啊。就是所以就是整今年就是卡普空那边展区还是比较，反正四面倍儿严实，对，而且设置的特别饱满。啊，就是我觉得反正就是我们一下那个电梯进的那个整个场馆里边。卡普空的那个区域是做的，对，他正好在咱们那个休息室一下来就是他这样，嗯，是，嗯，然后从咱们那个场馆出来往应该是往东走吧，嗯，往东走，然后对边上那个区域应该就是有万代，对，有世嘉，嗯，然后有 SE， 对对对对，这几个区域是最大的，嗯，SE 那边主要是王国之心的排场特别大，哦，而且他在对，而且他在现场布置的那个就是展示嘛，嗯，展示他的限定机，嗯，对，那边的人机，他里边得有四五十的试玩吧台吧，对，四五十台就特别多，王国之心那个就是里边一排一排一排全是机器，而且特别大，而且一直在排队。是，而且它不像那个别的游戏可能会围起来，就是在像在屋里那感觉，它就整个都敞开的，就是一个好多机器排在那儿，啊，里边区域特别大，嗯，我觉得应该有四五十，应该有，嗯，差不多，嗯，因为从 E3 到这个科隆，嗯，王国之心排队真的是人太多了，嗯，就真的是太多了，而且 SE 的节奏特别好，其实每次赶上大展之前他一定得公布个新片啊，对，然后展示一下游戏里边的一些新的版权内容吧，嗯，啊，对对对对，另外就是那个 DQ 建造者，边上 DQ 建造者好像是，对，嗯，然后 FF14 也有一个小的区域，嗯，可以玩啊，对，正面是这个王国之心，是是是，然后侧面加背面是那个建造者，对，嗯，然后再往应该是东边那个方向啊，嗯，我有可能是说反了，再往东边那个方向走，嗯，不重要，大家也不知道东南西北，就只有咱们去了，对，然后是能看见世嘉，反正今天就是，啊，反正大家在网上也能看见，主要是这个审判之眼，嗯，对，嗯，然后所有人都在奇怪，这个审判之眼的那个试玩是和这早前大家能在网上也下载到那个版本是一模一样的，嗯，但是也排了巨多的人，嗯，现场所有人都不理解这是为什么会产生这样的现象，嗯，你回家下不就完了吗？但是还是很多人排，这可能你去那玩的能拿个什么小礼品之类的袋子这种啊，好像是有的，对，为了袋子，嗯，对，但是世嘉区域还是挺大的，从面积上来讲，我觉得其实比前面刚才那几家要大一点，而且它边上是阿特拉斯，我记得。对，他俩在一起。对，阿德拉斯不是有那个吗？嗯，因为对世嘉是这样，我仔细看了，就是好多我们知道的，就是日本以外的游戏，比如说什么《战地》，嗯，什么《非法》，对，没错，然后还什么《圣歌》，《圣歌》嗯，这些在日本是世嘉发行。啊，对，都在世嘉那好大一片，就各种各样的游戏，还有圣歌啊，对对，圣歌是在日本是世嘉发行，世嘉的背面写着呢，之前是合作伙伴，你知道吗？对，你想泰坦陨落二，阿特拉斯也在世嘉那儿，然后日本一也在世嘉展啊，日本一好多游戏，反正就是弄到世嘉那儿，就是有排上巨花哨啊，场面积也大，因为你看感觉它是一个长方形剧场啊，然后正面完全给审判之眼，然后你看背面什么都有，对哦，背面大杂烩。对，然后应该是今天啊，就是我们录制节目的这一天，嗯，在网上大家应该已经能看到这个中文字幕版的长达10分钟的预告片，嗯，其实这个片应该是在场馆内现场应该就能直接看到，对对对对，因为它在试玩台的边上就是有一个算是半开放的一个空间啊，嗯，和去年世嘉的那个布展是一样的，嗯，就是你一低头能看见他们上排有一堆的电视啊，嗯，放的就是这个10分钟的片，嗯，对，其实时间差也就是大概一礼拜左右，嗯嗯，然后咱们顺着再往啊，就是所谓的东吧，啊，可以可以，再往东走应该是顺着走，反正对，顺着走，嗯，是 PlayStation 啊，对 PlayStation， 今年怎么说呢？就是感觉里边错综复杂，嗯，因为他在这个体验区里边把基本上他们能提供的游戏全都塞进去了，嗯，而且好像是没有二楼吧，没有，他那区域它都是斜着的，对，所以有的时候特意做成了斜的，嗯，对，而且他展的东西也多嘛，比如说《只狼》。它还得有一个大区域，嗯，然后还有一个那个它那个 boss 对那个雕像，破戒僧的雕像在哪？然后那个 Days Gone，
放了一摩托车，对，就是他很挤，反正，然后还有两个演员演的那个日本武士是那个对马岛啊，还有一个蒙古武士，一个日本武士，然后在那儿，对，他那展馆除了这个正面之外，就是那场子呀，除了正面之外都能排队，围着一圈都能排，他是特意应该是特意布置成这样的，就是说正面你看是能看见所有试玩的人。对，然后背面不让你看，背面是专门用来排队。是，然后侧面呢，一边是展示新的那个 PlayStation Classic 那个机器，嗯，然后另一边就是专门负责合影留念。嗯、合影留念包括什么呢？包括这个《王国之心》，包括《Days Gone》，《对马岛之鬼》，然后《死亡搁浅》嗯，是跟海报合影啊？对对，《死亡搁浅》不是海报，啊、是雕像。啊就都有雕像，所有的雕像啊、那个对马岛之鬼是活人，活人、啊、对，然后死亡搁浅是弩哥的雕像啊，然后之狼是那个破杰森的雕像，嗯，然后 Days Gone 是个摩托车，嗯啊跟摩托车，你可以骑车上、啊，你可以骑，啊、你可以骑 啊, 啊, 啊，就跟中国公园里有些景点里，有些大绿摩托车啊，小时候都照过那种应该、嗯，所以其实它是也是一大包围。然后这一圈的里头是所有游戏的试玩，嗯啊嗯，然后就是因为我们之前也布置了一些，比如说试玩的任务，然后进去之后，其实发现里边就是其实相对来说空间挺狭小的，嗯，天书去玩的 VR， 然后龙马去玩的只狼，玩 Days Gone， 还有 Days, 我只狼没在这玩，只狼我是在那个媒体、啊、媒体玩的 Days Gone 的，对。然后原本我想排 COD， 结果排 COD， 对啊啊，就是它有一个 COD 的安排的试玩环节啊，它这次其实是按时段封闭，嗯、啊，和之前的不太一样，嗯，之前是说就是比如说哎十分钟一场，十分钟一场，大家进啊进啊这种，嗯，现在是呢半个小时，你约的这个点儿，你到这儿了来，然后来了之后这波人进去，啪把门一关，这波人开始在里边打。嗯，打满半个小时出来，然后换下一波人进，啊、时间，因为他有的游戏的那个半个小时时间里，并不都是给你玩的，他可能会有一些先讲解，演示个什么片子什么的，哦、也有这样的，他所以他是一波一波的进啊。那这个就跟当时我们在 E3 时候去那个 EA Play 的时候有那个星战，嗯，其实是你先进第一个屋，是先就是他给你讲讲，对对对，说我们这新的啊有什么什么什么，哎，一讲完之后进下一个屋才是。嗯让你去玩的，但是我去的时候，人家告诉我今天结束了，没玩上是吗？没玩上，我白去了啊！但是整体来说，其实里边你真是能看见不少好游戏，嗯，然后也在那儿，就我看 COD 结束了嘛，然后我看了一眼 Days Gone，Days Gone 应该还剩20个人，嗯，然后我就在那儿看了会儿《只狼》，发现确实没有人过，是、嗯、对，死的贼快，是比较难，对。只狼游戏还是，如果你第一次玩只狼的话，你是应该见不到 boss 的，你不可能见到 boss， 是十五分钟你绝对见不着，嗯，而且按键还没捋顺，除非你看过视频什么的，啊、我知道在哪，对对对，知道怎么走，我直接跑过去，对，否则的话你第一次上手就是你完全是全新的话、嗯，我觉得见到 boss 已经很厉害了，是，啊、嗯，我当时在科隆试玩的时候，我第一次就是我打了，他就算是三个 boss 吧，嗯，我打了前两个 boss， 嗯，然后后来就迷路了，嗯，就是不知道该去哪，然后后来其实前两个算是精英怪。哎，对，其实就是精英怪，对，因为都能那个什么嘛，都能直接处决嘛，嗯，对，然后迷路之后进了一个山洞，然后山洞里出现一个怪，然后我在怪边上，我就是走路速度特别慢，然后后来被人打死了啊，无头嘛，啊，对，啊，你见着那个了啊，对，我见着那个，就我迷路了，我找不着路了，对，然后就不知道怎么着到山洞里了啊，然后后来就时间就到了，嗯，小鼠特高兴，说感觉自己是第一个发现这怪的人。你可以去 diss 他一下，对，你说早发现，嗯，然后这个场馆完了以后，再往里走，其实，布置比较大的应该就剩 KT 了，嗯，就光荣特古摩那边，然后主要展出的还是 DOA 六和这个无双、玛丽罗斯，对，住口，DOA 六还比较有意思，天叔想玩，但是没去 KT 排。其实我都排了。我玩这游戏，我玩了4次，我两次在 KT 排的、嗯，然后两次在惠普的一个电脑站区排的。对，其实啊，嗯、这个所有去 TGS 的朋友，千万别执迷于只去场馆，哎，只去厂商排。对对、啊，这个我突然想起我 E3 的时候啊，那个《侏罗纪世界》那个游戏啊，然后他自己有一个挺大的一个那个区域嘛，嗯、然后排队试玩人巨多，嗯、特别多。它边上是退式的展台、啊，展一样的游戏，嗯、没有人。对、嗯，真的，大家真别犯傻。就是比如说，就以今年为例啊，应该就是我在场馆里边发现，至少有两家是以 PC 硬件为主的这个展示。嗯，人家那儿也能玩着新游戏。对、嗯、啊，然后还有一个地儿是能玩到《地平线4》的。
啊，特逗啊，可以。而且人家那块的硬件设施也不弱，那个比如说 DOA 六的话，手柄和腰台你可以选，嗯，就跟那个光荣那边其实一样的，对。而且感觉时间可能还比你长点，嗯。而且你要是只想在乎看看游戏到底怎么样的话，实在不行可以去索尼那个手机展台啊，对啊，他那可以通过遥控的方式玩 PS4 游戏，嗯，哦，对，今年那个索尼那个手机品牌的那个展区还特别大，特大，不是他每年其实都挺大的，是吗？嗯，那他不能光展那个串联吗？那个串行玩，他还展示防水啊，就泡在水里那种。每年这两项，嗯，对，反正我挺震惊的，就是索尼的游戏展 PlayStation 就很大了吧？嗯，基本上那个他手机那个展区，从长度上来讲，能跟他对上，对对，但可能厚度试玩区没那么厚，纵深不够。对，但是那个就是长度上，这边是索尼，这边是手机，哇，一下直接下去，我这干嘛呀？这是呀，而且他那里边你真的就是能直接拿手机玩，那是啊。而且到了那边那个信号就不好，可能直播的人也没太看着那个、啊、对对，靠近 PlayStation 和他手机那个区域，就整个的直播的信号就很差。我觉得可能就是他里边就是网络信号，或者说就是用流量的人还挺多的，因为他要展示那个串行啊，啊，所以他可能有一些屏蔽信号，要保证他现场试玩的那个、啊、对对对对对，那个质量和效果。嗯，然后说完这几个区域，有可能落啊，大家别见怪，可以再说说这个独立区和贩售区。哎，独立区真的是非常厉害。可以说说这个啊，我都没开始没有时间。独立区我真的特意去看了看，就是有好多游戏其实完成度并不高，嗯，但是主要是在创意上特别好。就是大家在网上应该也看过发微博那个视频，哦，看那个，对对对，那个制作人好像是一个南美的小哥，嗯，那哥们儿挺坏的，就是说你挺坏的，你玩随便玩，然后就在边上看着你，就是你自己想办法吧，嗯，然后死无数次就开始跟着乐。它就是有一个专门的器械是吧？它没有放在就是一般的屏幕里是吧？嗯，它就是一个木的盒子啊，一个旋钮，一个按键啊。那，它其实可以放在这个那个电子游戏里来，其实是可以的，可以做，对，嗯。但它只是展示了一下用这种机械的方式来完成一个游戏的规则，挺欠的感觉。对，然后那个他在现场其实也没有提供任何联系方式，就只有自己一个名片，然后写了一自己邮箱，他说你要想联系我的话可以随时啊，嗯，对，就这种那人可能就是来玩的。对，然后在现场其实还见着了几个和可能是在国内有这个联系人的一些开发组，嗯，然后包括其实日后在网站上如果说有机会的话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比如说采访或者说一些介绍。嗯，有一个组他们是做外包的，美术外包的，嗯，然后这一次也是特意说自己带了一个原型的作品来在这个独立区做一些展示，嗯，然后啊，在那儿还看见火箭拳了，啊，对，路飞还跟那儿拿日语跟那儿尬聊呢，也挺逗的。我说有事，我说没事，你聊你的。还有，对，还有一个现象挺有意思的，就是今年其实在独立区看到像素风格的游戏变少了啊，嗯，热潮过了，我觉得这股劲儿过了其实是好事，嗯，就是大家别再只盯着说一种呈现形式这个东西了，思维发散一下，嗯，但可能很快就要进入下一个热潮了，现在还不知道是什么，千万别是这个 Metroidvania 就行，嗯，啊 Metroidvania 但已经时间很长了，已经很热了，对对对，热一阵了啊，对，嗯嗯，但像我去年去 TGS 独立区的时候，因为当时直播嘛，然后就老在那边逛，因为什么都可以拍，对，它不像大厂，它会有要求，它不让你拍，还行。我今天我播的时候没有人说不让我拍，因为你带着那个呢。对，去年你没带着，我带着那个都不行，啊。你像去年有这个新的真桑无双，嗯，然后当时还是小光去问人家说那个能不能直播什么的，然后人说那个不让直播。我觉得哈会越来越开放的啊，嗯，因为国际媒体会越来越多，而且这个网络推流的这种方式也会给他们带来特别多的这种好处。我觉得是，只要展出游戏足够好，对，嗯，你什么意思？不是，而且他们很多这个试玩区都包在里边，我播外边还不行吗？啊，对吧？嗯，这个那但播外边就没什么可看，就像去年我去的时候，那个《怪物猎人世界》嗯，那个区域，它是排队在里边排嘛，然后你玩也在里边。嗯，那你说的我在外边其实也没什么可播的，然后就只能播小光去烤肉，就坐在那地上，然后拿那肉那个尬烤，嗯，对，然后所以后来就花很多时间在这个独立区里边。嗯，独立区真的很神奇，就是有很多那种你明显觉得这游戏他来这儿展，他不是为了卖的，对，他这就是来看看对我能做成什么样，他就是来展的，就像我们去年遇见一个，就是他的这个控制器，嗯，是一个你浇花的那种，就是喷水那个东西，就你捏那种，哦，嗯，然后他那个游戏里边是有点像那个 Flappy Bird 的一种类型这种游戏，啊，然后就是你捏那个东西，然后之后那个东西就往上走什么之类的这种，对对对，啊，就你想想这游戏也不可能卖，没有办法商业化，对，然后但是人就在那展，啊，我感觉他那里边有好多游戏啊，就是就像你说的，不是用来卖，特别特别像，就是特别适合放在哪儿啊？
放酒吧里边啊，啊对，或者就放核聚变啊，对，你们可以联系我，就是小玩意儿，对、嗯、啊，就是挺有乐趣的，我觉得庙会，对对对。对对可能他们这种心态特别好，这是真独立游戏是吧、哎？是这意思吗？对对对对对，就这种心态可能才能做出就一些好玩的东西来吧，也没有什么压力。嗯，对，我觉得咱们可以说说游戏了，嗯，展区说差不多了，可以，因为大家也都玩了一些，嗯，啊，但可能小光波波他们，对，啊，万代南梦宫是他们俩去的，对、啊、对对，他俩万代南梦宫可能回头看看他们用别的方式来分享吧，嗯。嗯嗯嗯，主要波波跟我说的那个《黄牌空战》的 VR 啊、嗯、啊，他就是因为我在直播里也说了，就是他觉得就是说，因为 VR 嘛，可能那个画质画面上会差一点，嗯，锯齿什么的会明显，但是他觉得这个帧数很稳定，嗯，啊，我觉得这个还比较重要，反正是可以有想 VR 体验一下《黄牌空战》的。做好心理准备，这游戏本身应该准备的不错了，看你能不能受得了啊？对，嗯，天书这边呢有吗？我那边就玩也是一个 VR 游戏，嗯。这个游戏英文名字叫 Blood and Truth， 不过这个日文名完全不一样，哦、叫莱昂·马克斯·里奔基密修，就是莱马克斯对、啊、复仇任务、啊，这很明确很点题啊。基本故事讲就是一个为寻找自己的妻儿还是妻女，然后那个到各处挑恶党报仇，还是说找线索这么一故事。嗯、主角扮演呢就是一个特警，可以呢。腰间可以揣两把枪，手枪啊！我先给大家说一下这事儿的前提啊，啊就是去 VR 的时候，天叔跟我说能不去吗？啊，说太热了，不想去，就 VR 也没什么意思。对，然后玩完跟我说，哇，太爽了，行吧？对，真香。还好那天天比较凉，场馆里也不热。啊、对、嗯，然后呢，这个游戏呢，就是真的能让人打枪，这个打这个枪战吧，嗯，特别爽。嗯，有各种武器供你选择，然后呢。这个换弹呀、啊、什么的也有这种，有这种机制，但没有做特别复杂，嗯、就是在一个保证游戏好玩的前提下，嗯，给你多加这些系统，算是那个点缀一下，嗯嗯。但是我玩了大概有小半小时，嗯，但最后遇见一个 bug， 但这个是游戏开发这个完成度的问题啊，嗯，但没有那么高的完成度。我那个正在换弹的时候啊，这个左手和右手粘在一块儿，拔不开了。然后我这一直是这个空射状态，看着敌人慢慢逼近我，就拿喷子把我喷死了。那感觉还挺受影响的。对，然后最后那个摘头盔之后，那个 staff 就跟我说：“哇，你玩的还挺厉害的，就再往前一点点，这关就通了。”啊，就是他那个操作可能稍微有点复杂，然后需要玩过训练关习惯一阵，应该就差不多了。嗯，它是一个轨道射击吗？还是？其实路线是固定的，对。然后你可以自己那个选择那个移动，有极少部分可以选择。分支行进、嗯哦，嗯，但是整体的沉浸体验是好的，是吗？对，因为你跟我说感觉跟小马哥似的。对，因为我觉得他既然是跟我说最后是快打通了，那基本就咱就算一关半个小时、哦，其实这个时间对于一个 VR 游戏来说也还可以，还凑合、啊。这个已经算比较长的了，对，二十多分钟半小时，嗯。然后 DOA 六爽，因为玩了4次、哎，我以为说完了呢。对啊，他这个这次就主要说这个。关键系统啊，汝窑什么呀？这个真不太摇了，我看。对他这不太摇，这个机制是这样的，他就拿侠举例，侠这次那默认衣服不是一个有点那个皮革质的那种忍者装吗？嗯，说这个是硬的，所以他那个所以不摇，对，所以不摇，类似一个甲胄一样。然后，但是你要换成侠那以前的默认服装。然后他又会有那种那对那种表现波动，就搭了帘那种，对，有点那意思。然后主要想说就是他这个 breakage 这个槽，嗯，他这个槽的话，算是两管，嗯，两管齐了的时候，通过点击手柄的这个 R 一或者 R B 键，嗯，连点四下就可以发出这个所谓的必杀技，连点四下，对，这他四个连招嘛，一二三四，然后最后给崩出去、哦，对，然后这两管槽没了。嗯，然后如果说那个高手的话，可能更喜欢用这个耗费一个槽，嗯，来去瞬间防御敌人的一个招式，然后瞬间移动到对方的后面，他有一个表演，一槽多用呗。对、嗯，然后我觉得这个其实这游戏变得更有意思了，因为鼓励你主动进攻，其实是，嗯，因为五代的话，他过于依赖防反的话，打起来特别憋屈啊、嗯，嗯，但稍微说点问题的话，也就是这个沉船的这个海盗船那个地图的场景。怎么说场景破坏，嗯，这些有点
过多，嗯，弄得感觉是打半管血，另半管是被场景打死的那种感觉。哦，嗯，嗯，不过制作人会说，说会再改，嗯嗯，还是挺期待这个作品的。天叔说这么专业，明年参加 EVO， 我可别求你了，这也能进？没说 EVO 要比这个，对呀，不一定比这个。嗯，假丁王赛的疑问，丁王差眼镜，对，因为这游戏玩四次，差一女的比心，对对对，经典图片啊，嗯。因为这游戏玩四次，所以基本也没什么其他可说的了。嗯，行，龙马有吗？说鬼泣吧。好，哎，因为我很少玩，想听，很少玩鬼泣，嗯，因为而且好像是就是就我跟小光稍微玩了一下，嗯，别人大家没去玩。嗯，鬼泣的话，反正我感觉就是因为我玩鬼泣玩特别少，我就玩过最早那个一代出的时候，嗯，哦，就后来没再接触。对，整体上我不是很喜欢这游戏的风格，嗯啊，反正玩的就比较少，但是感觉，嗯。很传统的那种卡普空式的那种就是动作游戏，嗯，而且我觉得画面还可以，嗯，就跟它展示的差不多。然后我就是当时玩的，我确实不太会玩，所以这个 boss 没打过，嗯，给的时间，我跟小光还弄了半天那个采集卡什么的，是耽误点时间，可能就是最后没打完，咱们放出来那个视频。但是我觉得游戏应该还可以，因为卡普空做这种游戏应该是有一定的这个底线啊，有一定保证的底线呢，就是差不到哪儿去啊，嗯。对，而且其实我挺想玩但丁那个那边的，嗯，就看他有些什么拳套啊、什么大剑啊这些，看起来好像更爽快一点。因为其实就是咱们在现场是没看到新闻，嗯，这个他在网上就放了个新片，然后包括但丁的一些打击的系统和介绍都有啊。对，嗯，对，所以我就挺想玩那个的，嗯，但是可能他之后会有试玩版吧。嗯，然后我想说一下，就是这个《鬼泣》和《生化二》这两个试玩，嗯，我能感觉它里面是提供了全语言，嗯，而且就是这个已经提供了，前后，就你一玩的时候一进去，然后后边玩完之后告诉你什么，存点预购什么的，就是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可公开的一个试玩版。嗯，我觉得大家可以再等一阵，有可能可以下过一阵肯定会，就是这个游戏发售之前放出来给。一般就是所有玩家试玩这种公开的试玩版，应该就是这个是可以会有的。这好，这好，对，很明显它都做出来了，就是简体中文什么都在里头，你可以自己调。嗯，比如玩生化的时候，一开始我就不知道这回事，然后我就先玩嘛。嗯，玩完之后，完了那个小光说：“哎，是不是可以调语言？”我一调，还真有简体中文，我就调过去了。啊，都是做齐的，所以这个大家以后都能玩到，挺有面的一个事儿。生化怎么样？舒服吗？生化我觉得感觉更像六。和启示录的那种感觉，像六不完了，六算了，启示录那种不是，我说玩起来就是，因为我玩就是我里昂那个玩的短啊，没打着丧尸，我就打了一个 G 啊，感觉就是还是那样啊，就是这个打那个 boss 打法也跟一般的生就特别生化啊，反正就是一下就能上手啊，而且。像我想说一下，就大家一直在吐槽这个，说什么人长得丑或者什么这个，我就爱打，我就不是很理解。就是以前这个游戏这个比较早嘛，那时候也没有说什么给人扫个脸或者什么的，就是大家用简单的多边形就那么一怼就完事儿了，对吧？而且 CG 里可能就是都是按照那个日漫那种就小尖脸，就是大众脸，就做成一个，你再做十个女性角色，她都长一样，我估计差不多，就大概那种感觉。所以现在这个游戏，尤其他用了这个 RE 引擎。现在的游戏就是他就要找一个真人来做扫描，嗯，扫出来之后，然后让这个真人来演或者什么。其实很多欧美游戏什么也都是这么做的嘛。嗯，我觉得这个丑不丑，就现在游戏就是这样嘛。你再做成那样就好吗？然后我觉得挺奇怪的，就是，嗯，而且现在这个有一个真人做底板的话，这个人看起来更像人嘛。嗯，就是而且更像一个欧美人的那个长相嘛，对对对，更符合这个游戏本来的设定嘛。嗯，你都弄成像那个日本漫画是那样的，你就真的好看。所以我也不是很理解，就是这个这一部分啊。嗯，好多直播还问我说，你觉得什么艾达长怎么样？我说怎么的？我说人家放一个小片子，你们就没有别的可说了吗？那个片子信息量如此之大，你们就没有别的可说了？他们根本就没玩过老的可能啊。嗯，对，所以就是我觉得没什么劲啊。我觉得还是更关注一下游戏本身。嗯嗯，而且其实这两个游戏完成度也都可以。对，嗯，可以，没问题。生化那个，我觉得他们已经可以压盘了，挺有戏，帧数也没问题。嗯，各方面我觉得就是已经可以拿出来了。嗯，但是我很遗憾啊，嗯，对，关注大蛇，然后大蛇已经卖了，然后想玩 COD 吧，还没拍上，白去一趟，对，白去一趟，不错。嗯，弄了两个专访，然后写了一个报道啊。我说说那个，我参加那个。神笔马修那个采访吧，嗯，其实参与采访的媒体特别少，但是游戏本身其实看着还挺有意思的，嗯，因为他就是最早我对这个游戏没有什么太多了解，但是后来在讲的时候，其实制作人主要说这个游戏其实并不是一个简单的就是
画画的这么一个玩法嘛。嗯，它更多的其实是也是因为制作组自己的一些私心的一个想法，然后包括好像是他们一个负责艺术的小哥自己的一个故事吧，嗯，然后改编的，所以想起来是想以这个有点算是这个孩子之间欺凌这么一个主题，嗯，来去衍生出来的这么一个故事。嗯，往后来说，其实他觉得还是希望就是所有玩这游戏的就是人能够给自己多一点信心也好，嗯，或者说自己以前受过欺负也别太就是永远都是对自己特别的气馁这么一种性格。嗯，啊，说还是希望大家就是怎么说呢，就多少都能觉得自己其实是什么都能做到的，然后要勇敢一点。嗯，但是游戏本身其实我觉得规模没有特别大，然后它是一个连冒险带稍微有点潜入要素，但是没有这个动作和这个这打击的这些东西，然后有一点解谜，其实是一个比较规模比较中型的一个冒险游戏吧。啊，嗯，然后比较有意思是这个组啊，之前卖的那个游戏就是《灵魂交织》哦，然后之前应该网上有很多人知道，就是有两个华人的小哥在那个组里嘛，现在他们也都在这个游戏这个创作团队里边，他们说可能就是目前来看。游戏的开发工作还可以，但是就是具体有没有中文化这个事儿还得再说。嗯，他们好像这一帮人给人的感觉都是比较有点这种偏向艺术气质的那帮。嗯，对，所以做的游戏好像并没有特别的怎么说呢，特别商业，特别迎合大众口味的那种方向。 嗯也不知道这游戏最后卖的时候究竟会怎么样，我觉得可以关注一下，观望一下。对，因为其实在我相信很多人可能也跟我一样，就是在这次采访之前可能对这个游戏或者说对这个组的关注并没有那么高。嗯，然后整个下来其实今年 TGS 比如说万代吧还是邀请我们参加了一个试玩的体验，也挺感谢他们的。然后还有世嘉其实是在我跟龙马还有天叔回来之后邀请老孙跟小光去了一趟他们新的办公大楼。嗯，社会局，你听这哦，那楼看着可以。对，老孙跟我们说是为什么邀请呢？说是因为就是他们搬家了啊，想展示一下自己的这个，看看新的乔迁新的公司啊，对啊，来看看啊，把伴手礼放这儿就可以走了，可以对这种感觉啊。嗯，然后还有什么呢？对，还有就是关于这个 TGS 主办方啊，也特别给力，今年依旧有我们的媒体室啊。是，哎，那媒体室真的好，嗯，特别好。对，去年给大家累的，是去年不也有媒体室吗？是啊，是有是有。就，啊，那个什么嘛，全程一天直播，就是，直播跳舞，确实是需要一个媒体室。蹦完地完了就回去媒体室，咱们还得努力。我看你口袋裤那边有一个大直播台在这个展区里。啊，口袋裤有吗？有，就让咱们下去，在这直播呢。嗯，哎，我还真没，有个像演播厅，就在，但是在展区里，嗯，不在，不是媒体间，他们自己打。那下回咱们直接申请一摊位，对对嘛，然后就在那儿就开直播，那有点浪催的。我说，你说采访这个，再说说啊。今年这个让我很意外的是见到宫崎英高了。今年这个之狼的采访，因为是这样，那今天再让你意外一次，先感谢这个 PlayStation 中国给咱们中国的媒体，整个在这个就是媒体采访这个楼里安排了一个，就是给咱们中国媒体专门的这个智囊的试玩的一个房间，一个四台机器，然后咱们中国媒体可以轮着玩，而且一般不是15分钟嘛，嗯，就是我当时在采访之前，我在那儿就是还多玩了一会儿，大概玩了那20多分钟，小半个小时那样啊。感谢一下这个给咱们安排的，挺不错的。嗯，然后呢，我们在那玩的时候，就是之前这个所有这个游戏露面的那个就小那个年轻一点那个制作人，他就已经在了啊。然后我在等的时候，我还跟那个日本那小哥聊了一下，就是说我说那个怎么我们过了，我说我有一个同事在中国那边也玩的时候，他玩了一下午才打过。然后我说今天还没有人过什么什么的，嗯，然后一会儿那个等制作人来的时候我在那玩嘛，嗯，然后那他俩在我后边说哎这是中国来的，说他们说什么他们有同事什么打了一下午才过什么什么的，正在聊这个事儿呢，我以为一会儿采访就是采访他啊，因为之前一直都是他露面。嗯，然后等我往后玩，我还问那个索尼的人，我说是不是到了，说你再玩会儿吧，那个还没开始，我说是不是人都到了吗，还等什么呀，那我就玩吧。嗯，然后又玩会儿说去采访了，那我一进去哇好多人总围着一圈，说干嘛呢，不好好坐呀，旁边有座嘛，就是已经采访那个房间嘛。完，嗯，我就拨开人头寸然后看里边宫崎大哥坐在那儿给他们签名呢。我一看我说哇，哦，他来了，原来是，嗯，那好多好可能是好多人之前接着信儿的，还有人像 Mark 好像还托人带了个序员给他签了一下什么的。哦，是吗？对，然后我一看我操，
要不签你让他签一个？对，我找个他把衣服脱后背了，身上没有任何能签的东西，你知道吗？然后后来我想说，算了，那就直接拿个小纸片，那就签一下得了。然后回头咱们还有机会嘛，对吧？嗯啊，对。然后对，是第一次见他，挺有意思。他跟一般的游戏制作人就是很寒暄、很客套那种就不太一样，就是人这个说话很直，然后思维也很跳跃。嗯，那个采访整个过程，我觉得也是就是。不能说别人家就沉闷啊，但是相对来说，就知狼这个采访就感觉更气氛更比较轻松，对，因为你问什么他都能直接回答你，他不会你绕 啊。相对的，比如说这个咱们那个欧美这边制作组的这个对马岛的采访，嗯，就是各种的那个客套话就很多，所以他们应该都有个模板，对你一问的啥，他可能这个不能说啊，对，完就说哇说一堆，然后这个比如你问宫崎英高，说这个宫崎英高说我不能说这个。就完了啊！对对对，这个有吗？有啊、这个有没有？没有，就是特别特别脆的那个、那个感觉。他说话算数啊，对，还挺、对，因为他敢说嘛。对对对，而且有很多人问了一些很有意思的问题，然后他也是觉得，就是他回答的时候也是很直接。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那个采访那个东西啊，嗯，还挺有意思的。然后采访制作人，就比如说像这种咱们这种采访，如果采访对象是这个制作人，其实是一把手，就是他说了算，对对对，尤其是像他这种角色，就是对、就是全都听他的，老大哥嘛，这种最怕采访呢，就是什么市场经理，那就完了，就是哎，就什么问题都会变得特别的奇怪的。我还采访过美术总监，你想想，美术总监也还好，但是问产品相关的事、就是、啊，是对、你就问美术嘛、就是、啊，对对对对，就主要是问美术，就千万不要采访什么市场经理这种人，那话早就背的倍儿熟了，人是专业的、啊，对。而且他那个人嘛，可能也不像就是你从就是媒体上感觉到的，好像是一个就是很拽，是不是不太那种、其实他是一个很亲和的人，就是你找他签名什么的，跟他说我喜欢你游戏或什么的，他跟一般游戏制作人一样啊，谢谢你，是不是很一样？他只不过就是他不喜欢说那些话啊。你问的什么，他我有我就说，我没有我说我就不能说，现在就不能说。啊、对，人问的说你这游戏的这个副标题为什么叫什么那个 Shadow Die Twice？ 对，然后霍金刚说这个。我也不知道这我当时他们那个 TGA 那年 TGA 时候就临时说我这游戏要发表一下、然后呢我还不能说游戏名字，然后我还必须给他一个标题、然后我就随便想了一个给他了，然后后来就不知道为什么变成了副标题就他能直接这么说，所以你会感觉你问他的时候会很有意思，会想问他很多事儿。嗯嗯，有点意思。嗯，突然想起来无双大蛇三的群访、啊，有一个媒体就问说，那个说咱们最新的这一个就是这一期的新闻里边啊，已经提到了说这游戏里边啊有一个挑战模式，嗯，你能不能给我介绍一下这挑战模式是什么呀？然后制作人说啊，这都说了，这太尴尬了啊！然后边上那个就把那通稿邮件给他看，说您看这就是这么回事。嗯，他说啊，行吧，这我回去处理一下。这也太尴尬了，把人处理一下，处理一下还行。对，反正我挺逗的，好多时候感觉他们就是可能有的人比较脱线，然后有的是因为工作交接出现一点失误，嗯，但是就是这些人的反应都挺有意思的。嗯嗯，之前我采访那个 DOA 六制作人辛苦杨平的时候啊，他也是一个。他虽然有的东西不能说，但他愿意，特愿意从侧面给你透露一点点啊，憋不住，对，这人也是够那什么。尤其是我最后我私下问他，我说那个这次 DOA 六还没有公布克里斯蒂，我说我这有点着急呀、啊，有点不放心呀、啊。他说那就别放心了。然后最后那个，但特正经的跟我说了一句，那个，请期待之后的消息啊、对，也挺好，对，嗯、他的人特逗，嗯。反正我觉得就是虽然每年都去吧 TGS 啊，但是感觉收获还是每次都就怎么说呢，就每年都有点惊喜，因为见到了更多这种就有机会吧，见到越来越多这个更有话语权的一些制作人、很多朋友还在这个直播里说辛苦了辛苦了，其实累不累呢，肯定是累、就是吃饭都忘了，这不是说我们没有时间吃饭，真的是忘了，就是因为事儿特别多、对，是累的话呢肯定是体力上肯定是累，但说实话这种游戏的这种盛会啊，每年就是比如科隆啊、E3啊、TGS 这种，就是很多人想累还累不着呢，所以我们肯定也是幸福的。所以我真的，我们说句实话啊，就是累，但是很快乐嘛。每年这个参加这种展会都是这种体会。对，而且今年这个最后一天，我还播了一会儿这个我去的那个天空树啊，我看了。对，什么呀？那这个什么？天空树里有什么是特别逗呢？天空树那最顶层上有那个 P5 的一个机器，上面有几个按钮，就每个角色有一个按钮。然后你一按那个角色会跟你说话，就是假装是那几个角色跟你一起来天空树上玩、然后你一按他就会说哇很高什么什么的，就是每个角色自己的按符合他角色安排了一些这个声优给他们配的这些话，然后还挺逗的，对，然后最后自己我在那个浅草那儿找到一条脏街，
他们你们都不陪着我，我自己去脏街喝了点小酒，散了点德行。嗯，脏街对，就是跟一般的那个正常那个浅草那边逛的那个卖东西那不太一样，嗯、拐进去就在侧面，对，但没有三里屯那么脏。嗨、嗯，但是也是那种就大排档啊、嗯，你就坐那儿，然后就哦，对不起，那我误会了。浅草那是没有那个，我什么什么呢？啊，行，反正挺高兴啊，这几天是、嗯。然后这个有的时候大家在弹幕里边提的意见，反正也看了，因为之前就是有人提到过，说就是画面比较抖啊，或者说就是震啊什么的。啊、是的，是的。这个不是因为这个直播里也跟大家解释了吗？就是说那智云那个东西，就是之前我们买的那个，嗯、续航时间比较短，是的，然后换电池也不是特别方便、嗯。然后特意也这次查了查，然后问了问其他的主播朋友们啊，啊，然后有些更好的设备，打算改进一下设备啊，争取我们下次直播的时候让大家体验更好。然后其他的一些问题，反正争取我们。比如说下次再有户外直播的时候也跟户牙多协调呗，比如说信号问题，是，然后包括一些其他的技术问题能早日解决的话，争取让大家有更好的体验。哎，啊、嗯，好吧，然后也是再次感谢一下户牙给我们提供的这些支持，对啊，技术方面等等其他方面。 嗯， 嗯，行，那这期新闻节目差不多到这儿了，得嘞 啊， 啊，然后那咱们下期再见，成，哎，拜拜。十一之后了吧，基本就十一之后，肯定是十一之后了。十一之后再见。你要想十一来录节目也可以，我那想录，谁家时间轴啊？就不要时间轴了，就是啊。各位放个好假，哎，对，大家好好休息，好好玩，哎，嗯，行，啊、我们十月二号微博见啊啊！对开了之后先给大家抽一奖，你们想要什么说吧、啊，抽个大的可以，好嘞啊，拜拜各位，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